Yo，what's up guys？ 欢迎收看汪汪玩玩，我是 William。今天呢，我们就来开箱一款最近可以说是非常热门也非常有话题性的盲盒。当然，就是这个啦。Molly 跟连田光司老师他们所联名推出的这个 Molly 蒸汽朋克的动物机车系列哦。那这一款呢，可以说是应该算是这个系列的第2弹，我们就一一拆给大家看一下。还有满满的12小盒。那这次在外盒设计啊，其实它就是很凸显它这个朋克的风格，就是把旁边那种机械零件的风格都给它带出来。那刚刚说到这个可能是这系列的第2弹嘛，那在上一弹呢，其实它都是以那种站姿的造型做呈现的。那这一次呢，就是有多加了这个机车的部分，交通工具。那我们就先来拆一个给大家看看，因为在上一款啊，其实上一款的隐藏版是那个宇航员嘛，对不对？宇航员是小影的部分，那大影的话，我记得是那个马戏团。对，那我们这一次的隐藏版呢是鳄鱼，就看我们家有没有机会抽到。那它打开呢，其实会有2袋，一个呢就是角色本身啦，然后另外一款是交通工具。它很贴心，就是把交通工具呢都会用这种硬壳给装起来，去保护起来，就不会伤到它的本体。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第一款抽到的是，你看它打开里面还是有在做包装的部分哦。我们第一款抽到是这个，这是谁啊？这好像是羚羊吗？还是谁？看一下，它里面的这种小卡，这次都会出那种比较小 size 的，它应该是把经费全部都花在公仔上面了。对，下面 Goat 山羊，我们第一款抽到的是山羊。那我觉得这一次非常贴心的是啊，它除了造型之外，它有做这种小卡榫，是给我们机车停车用。对，停车用的。而且很特别的是，它这一次啊是做那种磁吸式，有没有听到？那种咔的一声，非常特别。而且我记得是除了头跟帽子之外呢，它的腹部跟车本身也是有那种磁吸式的感觉。那整体就是这样子。那我刚刚有提到连田光司，他就是非常擅长将这种动物、可爱的动物以及这个蒸汽朋克的一个造型去做一个结合。所以不管是在动物的刻画上，还是它的本身的那个机车的那种感觉，其实都做得非常好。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山羊这个菱角，以及它动物的这个耳朵，其实都刻画得非常栩栩如生，很像是真正的动物。对，不愧是连田光司老师，非常擅长将2者的元素给它去做一个结合。那我们来开第2盒。那其实连田光司老师啊，他以前在年轻的时候，他是一个乐手，就是吉他手。那后来他去到了那个出版社去工作。那他在工作之余呢，他就开始他的创作。他一开始有创作，包括像那种猫骑士屠龙系列啊，以及那种加勒比海盗系列。其实不看卡真的都认不出来。它的字很小。这款是雪豹，对，雪豹。那它的动作姿态呢，其实跟上一款山羊一样，都是那种往前趴式的。对，给大家看。那看雪豹的，不管是耳朵还是尾巴，其实也都做得非常好。好，我们下一款呢，开到的这款应该是浣熊。对，其实都可以从这个小卡上面的那个字体，其实看得出来，它这字体是做的真的非常的小。刚刚有提到连田光司后来就是开启了他的这个朋克的蒸汽朋克的这个作品，那也就是一炮而红，就是后来就是非常的有名。他之前其实这一款也有出那种大只的，好像是24公分吧，我记得就是整体的 size 比较大。它是这种收藏款，它还有一个黑色的底座，对，那就跟这次的方方马特比较不一样。它那个款比较佛收藏系列。我们来看哦，你看也是磁吸式的。浣熊它的帽子就做得非常高，而且其实它每一款，而且在浣熊这款啊，它还有尾巴。其实每一款啊，它还是有配那个，就是给机车做一个支撑的那个脚架，所以在整体的收藏呢会有更有一致性。然后不仅是你要拿起来摆玩还是摆放，也都更方便。其实这款它这个设计就是很为我们这种收藏家或者是玩家去做一个考量。它很容易摔车。他们应该都是没有考驾照啊，因为考驾照很容易摔车，所以我们要配一个卡榫给他们。我们下一款开到的是兔子 Rabbit。到现在都没有重复现在没有重复。它一综合其实会有重复吗？这个我还真的不知道。会有重复。会有重复吗？对，会有重复。没关系，我们现在目前为止的运气还不错。真的蛮 lucky。看我们有没有机会开到鳄鱼。它的兔子耳朵啊，你看越来越高对，它的兔子耳朵就真的是做得很厉害。所以这里面有长颈鹿吗？没有长颈鹿，这次好像没有长颈鹿。就是说，连田光司老师他不管是在动物啊，结合动物跟那个旁系风格这上面，真的是非常下功夫哦。这就是它的厉害的地方。
也就是为什么它的商品啊，就是这么多人喜欢。下一款呢是这个松鼠，还是没有重复的，但是我们还没有开到隐藏。我很好奇那个鳄鱼到底会长怎样，因为其实我在网上已经看过那个图啊，它那个鳄鱼那款真的做的非常帅。鳄鱼好像也是连田光司老师他很喜欢的一个动物。他说他代表他啦，对，代表他嘛。他本人其实他的风格也是，就真的是这种蒸汽朋克的风格。他松鼠我刚刚发现啊，他松鼠就没有给那个脚架，对，松鼠就没有给那个脚架，没有给那脚，因为它可能车子是那种3轮的那种形态，所以本身就比较稳，所以他就没有给。对，松鼠。现在已经开第几个了？其实我也没来算，真的太多了。下一款呢是我们的，还是一样，还是不一样的狐狸 Fox。你真的很 lucky 耶，还不错应该说地方爸爸很 lucky 啊。还是它的12综合本来就不会有重复，我们那边会有重复的，会有重复吗？重复。所以台湾哥你有抽过重复就对了。别人有开过重复的。对，而且大家不知道有没有仔细看啊，其实它每一款它的车其实都长不一样，对，都长不一样，不管是它的排气管的造型，还是它的头灯，其实颜色都不同哦，大家可以仔细去看。这就是魔鬼藏在细节里，那就是加上一些动物的它的本身的特征。这只很可爱。它的鳍是这样，哇，还要摆。跳狗链的。对，很帅呢。其实这只我蛮喜欢的。这只我也蛮喜欢的。它其实它这只就蛮稳。我比较喜欢这只。目前为止大家喜欢哪一只？哦，看又摔车。松鼠刚刚不是很称赞你还很稳，马上就摔车。是我们的Reindeer 麋鹿啦，圣诞老公公的好帮手，好不好？我们到现在第7只了嘛，还是没有重复的，还不错。没有重复，第7只了。你看它这款其实动作上是不是跟上一款松鼠很像？对，很像，对不对？用同一个模组了。同一个模组。对。只是帽子不一样。看起来头都不变。对，所以我觉得这一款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它的可能表情啊，以及它的整体的那个脸的那个样子，其实没有做太大的一个区别。就跟上一代去做比较的话，这款车子。它这款车子很特别，它的那个轮胎特别大，单轮车。而且大家有发现吗？其实它这次的轮胎都是做这种可以动的，所以它其实不只是做摆饰用，它也是真的可以让你这样去玩。所以就除了多了可玩性的部分，开盲盒开到累了。大家有没有？兔女郎不一样的，兔女郎是整个做趴的那种造型。你看它的屁股，这边有那种可爱的那种小兔的那种。那可以看得到它的胖次吗？这不是那种型的啊。这款是绵羊 sheep， 所以刚刚也是有一个羊嘛，刚刚是山羊，对，山羊好像是这只，对，所以其实它就算是同一种动物，它还是有做不同的样子。我们刚刚开绵羊，我刚刚发现其实它头是可以动的，它头是可以这样转的，就是可以360度转的，而且绵羊这款啊，它的磁吸做的特别棒，就是非常服帖，因为它后面有顾到。绵羊这款不错。下一盒我们开到的是这个是狼，我们开到狼，还是没有重复。你看狼的尾巴做的也很棒，它这个渐层色，下面白色，它上面灰色的那种感觉，都给它带出来。它的帽子啊也是做这种高帽的感觉，有没有机会开到隐藏呢？拿出来，耳廓狐这个动物比较特别，耳廓狐它应该也是狐狸的一种啊。所以你看它的耳朵跟刚刚那个狐狸相比，它的耳朵就比较大，然后它的尾巴也跟那个狐狸不一样。啊，最后一盒了，今天有没有机会开到鳄鱼？好紧张哦，现在心跳跳很快，先偷瞄一下，我们直接看那个。没有，我们开到的这个字是念耸吗？耸猫吗？对，应该是念耸猫，它应该是猫科的一种。所以我们今天12个没有重复，但是没有开到隐藏款。它也是做那种飞行帽，旁边而且是那种粉红色去点缀。是妹子。对，应该是女生，非常可爱，而且它在表情就做了比较多的刻画，就是那种豹的那个斑纹，然后它耳朵也是大的，非常可爱。我真的觉得它真的很厉害，就是可以把可爱的动物跟这种比较帅气复古的这种朋克蒸汽去做一个结合，而且非常没有违和感。今天就是一共这12只啦。等一下，怎么了？其实我们有加码1只。有加码是吗？这个呢，可能要送给观众。送给观众这么好，
还是这只，万一真的就是隐藏版鳄鱼怎么办？也送吗？当然留下，当然留下来。我今天特别拿了一只哦，我们来看一下，鳄鱼会不会就是鳄鱼呢？特别拿过来的，是吗？不是，不是，这是什么？麋鹿哦，麋鹿啦。其实我觉得麋鹿也不错啦，麋鹿也算是我今天开的12只里面好，那前就几喜欢。这一只要送观众。好，那我们就不拆开了，对那我们就把这只送给观众啦。有没有看到我们一字排开呢？非常壮观。而且啊，刚刚不是说有磁吸的部分嘛？它就是在帽子跟它头这边。其实我刚好去查一下，它应该是它的坐垫跟它的那种，就是下面那边应该也会有磁吸。对，磁吸太厚。你知道为什么它那么容易倒吗？因为八国联军打来了，就是很冷的八国联军打来，所以特别容易倒。这两只因为它的帽子高度非常高，所以大家在组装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因为轻轻碰一下它就会翻车。好吧，多么的壮观！好啦，那各位观众呢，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啦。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啦。那你们只要在影片底下面留言，你们最喜欢哪一只？没有错，就把刚刚那只麋鹿送给你，好不好？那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 ，peace。